整拿兔兔给兔兔吃啊！看你有没有勇敢啊！哇，怎么那么勇敢？你真的超勇敢的。好厉害呀！哇，兔兔吃好饱了啊！不能用丢的哦。珍珍你好乖啊，你拿给他哎，好厉害哦！怎么那么厉害？兔兔不会咬人，对不对？而且兔兔很可爱，对不对？那别的那一只白色的也要吃，你看它在抢别人食物了。对，那只白色的，对。好棒哦！珍珍知道珍珍知道白色是哪一只？好乖呀！不是我吃哦。对，不行啊！你手不要放嘴巴哈。给兔兔吃。哇！你忘了好意啊！所以我懒得喂了，干脆一整碗都给你们吃，这样吗？珍珍？对的。对吗？对的，这样就定了。